成就了一段美好姻缘呐，不亦乐乎？姻缘是成就了，只是不再美好喽。你们高兴得太早了，你知道吗？这还没成就成呢，你知道吗？现在是楚楚不同意，知道吗？我觉得我们的作战目标需要转移了。小千儿已经被我们攻下来了，接下来呢，我们就要勾结小千儿，攻下楚楚这座山头。勾结，用词不当。哎，这不是用词不当的问题，你知道吗？现在我们的这个中心思想要有所转移，你知道吗？我觉得现在要娶楚楚的不是小千，你知道吗？应该是你小五，知道吗？我不知道，为什么？是你把人家害成这个样子的，不是你还能是谁呀？小五啊，你挺起胸膛来，做个专业人士。小五吧，你要出什么馊主意啊？啊，主意是有的，这次绝对不馊。我跟你说，这次要不灵，你把我眼睛打瞎了。你说的啊？我说的。我跟你讲啊，在这方面你不懂，是吧？通常情况下，这个女人呢，嘴上说的，心里想了，跟实际上做的她不一样，懂吗？啊，所以啊，这次你要给她来点猛的，懂吗？就那个。猛烈一点的，他就不会不答应的。狠的？什么狠的？怎么猛烈啊？想想，哎，有了，你买一钻戒去啊，然后单膝跪地。不是，我还得给人跪呀？这性质不一样啊，这跟那跪的有什么？然后哎，拿着，强行把戒指给戴上。这是有点强人所难了，这个。这叫半推半就，好吗？我跟你说啊，就是他嘴上说他不高兴，心里边美着呢。哎，这姑娘都这样。不是，这是半推半就。对。你说你怎么就是不答应他呢？我这又怎么答应他啊？我要是好好的，我能答应他吗？小千说，再快也要三个月才能好，问了要发九个月。我怀疑他是在骗我呢。小五，你告我实话，我这病还能不能好啊？你这不是呢？我哪儿懂啊？我又不是大夫，这事得问大夫去，是不是？大夫，到底是年轻啊，恢复的不错。哦，我看照这样发展下去，再有半个月就可以出院了。哎呀，太好了，这可太好了，好好休息。啊，谢谢大夫，谢谢啊，谢谢。哎呀，楚楚啊，真是太好了。这老狐狸还是说出院。田哥，田哥，子大牙啥事儿这么高兴啊？大夫说，再过半个月就可以出院了。真的？啊，太好了！有这么快吗？有啊。
你给我说实话，那个陈大夫到底跟你说什么了？陈大夫就是说吧，楚楚现在最主要的是吃好、喝好、睡好，营养好，最重要的是，情绪上不能受到太大的波动。啊？不能受到波动？嗯。这小千来的第一天，他的情绪就已经波动了，你知道吗？这小千跟他求婚的时候，他就更波动了，你知道吗？这小千一走，他又波动了，你知道吗？会吗？啊？还是大波动。小千呢？我让他买戒指去了。买戒指干嘛？买戒指，我让他今天单膝跪地向楚楚求婚。啊！不行。为什么？这样你会害了他。会吗？半个月让楚楚能出院的这个喜讯已经够他一呛了。哦，再来一个喜讯，一定会击倒他。有道理。一击致命。你们啊！啊！是粉钻的，看到了吗？不少钱的吗？哎，也不便宜。今儿算了。怎么了呀？楚楚睡了，睡得特香，别打扰他。我去，嗨，我给他叫起来。回去。不合适吧？那我说，哎，今儿太仓促了，咱改天给他来一浪漫的，怎么样？浪漫的？对。我跟你说，浪漫这里头学问可大了啊！那边说去。哎，不是，楚楚，哎，他当年有牙的国王曹植骑大马，往前一走，遇上一个特别小的姑娘。这怎么了？身上什么都没带呀？带一书页，咔咔，别说一戒指给那姑娘戴上。后来你猜怎么着？谢护士啊！我怎么找了你们这几个陪护呢呀？腰伤怎么了，楚楚？啊，楚楚，你没事吧？你怎么了？这是，我天哪！啊啊！就是你们两个人，你看你们两个把楚楚气成这样了。啊，我睡觉也能把他给气着了。少废话，叫大夫去。哦，楚楚，你等一下啊。要不要紧？啊？好了。啊？嗯？什么？手续办好了，什么时候进入的病房？等着呗。啊，大夫，楚楚不会有什么危险吧？病人非常的危险。那重症病房咱们是不是先准备着吧？说不定用不上了。
什么意思？不用了。是不是楚楚病情有好转啊？你倒活得挺乐观。赶紧给小倩打个电话吧，说不定还能见楚楚最后一面。对，这个电话得你打。等着小倩来打瞎你的眼吧。好，我打。快一点儿！快！哎呦！哎呦，困死我了！起来！哎，谁起谁起，反正我是不起，困死我了！起来！哎呀，哎呦，起来！哎呀呀呀！起来！起来！你给我起来！我起！哎呦，比猪八皮还黑！猪八皮？哪个星球的科学家比我还厉害吗？啊！警报！警报！嗯。追踪目标进入50米内。啊！嗯，你，嗯，嗯，走。呀！你在这儿待着，哪儿也别去。黄总，别再跑了，再跑就迷路了。没关系，我带着指南针，走。哎，他们追不到这儿来的。怎么了，黄总？你们聊吧。你们追错人了吧？是啊，我不认识你们，你们肯定是搞错了。黄总，你的公司破坏生态，污染环境，跑是跑不掉的。没弄错。哎呀，算了算了算了，算我倒霉，不跑了不跑了，累死我了，多大个事情嘛，不就是罚点款吗？我认了我认了我认了还不行吗？糟了，我们回去。黄总，咱们还跑吗？算了，不跑了。我想通了，不就是罚点钱吗？我认罚。哎，对，我要去找朱总。我就不相信，这个事情还没有招了。哎呀，黄总，哎呦，慢点，慢点，走。
跑这儿来了？放心吧，他们都在原始森林，没有功夫监测你。走吧。这。我们那片扫街的吗？你们有超能力？有，可是啊，就比你多这个一样啊。你们是来找我的？哎哎，你别误会啊！哎，这是哪儿啊？影视基地啊！哎呀，这里啊，是明朝万里八军的北京西直门。明朝古代？你们也会时空穿梭？哎，张焕，你先别慌啊。我先问你个问题。你问我？啊，如果我能帮你们的话，你们能不能放我一马？不是这，你能帮我？对对，就一句。猪八戒和你们是不是一伙的？你见过猪八戒？那你还说你们不是来抓我的？我真不是来抓你的，我只不过就想找着你。你想找我，平时也能找我，你随时都能找着我，你干嘛还要到那地方去抓我呀？这，你这不是废话吗？啊，你这时候不是才落单吗？你这时候还有超能力呢，是不是？原来你们什么都知道啊！张贺呢？没看着。扫描此空间，一分钟内记忆。没有。哎呀，都是那个什么黄总。你这怎么两个人啊？他现在看谁都是双赢的。哎呀呀！少废话，赶快找，赶快找，找张哥！我看，我们还是分开找吧，这样可以扩大范围，先找到张贺再说。你是想找机会给他们睡觉吧？我们这么多人在一起，等于是一个人在找，他们睡不睡觉有什么分别？好吧，好吧，赶紧找。找到人以后，早点回家去睡觉。那好吧，你往西，我往东，他们俩往北。好的。你们还在等什么？一个成大事的人必备的素质就是，一定要信任你的下属。不要事无巨细，全都亲自过问。哎呀呀呀！嘿嘿嘿嘿！冬雨，你先睡吧，有了线索我会通知你的。谢谢。看来他是信错人了。那是他自己的问题。
我问你啊，你跑什么呀？啊，我就是想问问你，那个神秘人让你帮他干什么呀？到底？我真的想不起来了。每次他都是突然出现在我面前。只有他出现的时候，我才会飞。开始的时候吧，我还觉得挺好玩的。可是到后来，他老是让我干活，累得要死，我就觉得没意思了。我本能就不想替他干，而且他每次让我干什么，我都想不起来。哦，他还特意嘱咐过我，千万不能让陆冬雨知道我有超能力。哎，罗先生，张哥啊，你别紧张啊，你只不过是大战中一个环节啊，我真的不知道我干过什么。哎呀，你再仔细想想，你去过哪儿？我，我去过原始森林。干嘛去了？去那儿？那原始森林那儿有一个瀑布，瀑布下面有个山潭，山潭里头有个洞，我进那洞里头去了。哦，我明白了。哎，那洞里边有什么呀？也没有什么，就是一个溶洞。不是，什么都没有，你们干嘛去了？啊？挖洞。挖洞。对，每天起来就是挖洞，晚上就回家睡觉去了。挖洞，这为什么呀？不是挖什么呀？能带我们去吗？不能，不是，我不知道。我觉得那个神秘人啊，一定对他记忆做了什么手脚。罗先生，我想问您件事儿啊，你和那猪八戒真的是好朋友？你见过他？这是我马叔，不，马先生教给我的。他特意嘱咐我不能让陆冬雨知道，他把猪八戒给放在里头了。我要是把他给放出来的话，你们怎么谢我？能不能放过我一马呀？谢。啊！没打你就别！别！你知道猪八戒是谁吗？我你赶紧的！好。咦？啊？咦？猪！我明白了，一个时空不能同时存在两个猪八戒，这个时空已经有一个净坛使者了。对。可是这个净坛使者跟猪八戒俩人情敌啊，他们俩要打起来。那可好玩了啊！可是按说我马叔马先生他这个岁数啊，应该是在咱们这个时代就出生了。可是他为什么能够从未来回到咱们这儿呢？是啊，他的能力也够大的呀。哎呦，原来这个时候瀑布这么干净呢！那你看的时候是什么样啊？哎呦，特别脏，就像一块烂抹布挂在这个瀑布上啊！啊，你说那个洞，是不是就在这下面？啊，不，就那。哎，黄梅，咱们下去看。还真是别有洞天啊！孙悟空的水帘洞也不过如此。是。哎，扫描。哎，未知区域。未知区域？什么是未知区域？黄梅，我说，要不然咱找找吧。哎，对，等会儿，那个，我能扫描一下你这个大脑吗？扫描我大脑啊？
那是隐私，别也别扫了，还是换一方法吧。别，不是，这你放心，你的隐私我们肯定不看，我们就看我们想看的东西，啊。我们知道你的思想比较龌龊，那是多年养成的，一时半会儿改不了。那个我们不看，哎，不看。那先说好了，只扫想找的，别扫别的啊。你放心，不是信不过你，主要是想知道就是有关这儿的记忆。对，估计你那段记忆被删除了，但是小谦是意思是想看看有没有什么新的线索。哎，别说了，扫吧，就扫你想找的。啊！哎，扫描大脑。这什么地方这么脏啊？啊！这就是那个黄总为了节约处理污水的成本，就把脏水排在这里。那这个黄总他生产什么呀？食品。食品？有什么大惊小怪的？人类逐利是他的本能，又不是一个两个。你下到水里去。我下到水里。不要害怕，刚下去的时候是有点恶心，可水里有个洞，进去以后就不脏了。好吧。哎呀呀呀！马叔啊，吓我一跳！哎，马叔啊，您说为什么会有这么一个地方啊？水底下有洞，而洞里的水却没把这洞给填满，这难道就是大自然的神奇力量吗？啊！别神奇了，这一切即将被毁灭。啊，是吗？那我们来这儿干什么呀？干活啊！干！少废话，干活！哎、我们天亮之前还要回去。干活，干活。哎呀呀！他的记忆被删除得很干净，没有任何线索呀。黄梅，我觉得咱还是找一下吧。隧道啊，通往哪儿的隧道啊？怎么找不着口啊？我就不信了，再找一遍啊。行，我去那边，你去那边，黄梅你去那边找啊。走。你是怎么得到超能力的？是那马先生他给我的。啊？他怎么给你的？就是碰到猪八戒的那天夜里头，和猪八戒分手之后回去睡觉，刚睡着就一下惊醒了，他就出现在我面前了。他让我从平地蹦到几十层的那个楼顶上去，我一试，嘿，他就真蹦上去了。可是第二天我这能力就没有了。后来我才想明白了，他只有需要我的时候，他才给我超能力。这跟我推测的不大一样啊。开始我只是以为他只能控制别人的大脑，这我没想到他还能给你超能力。对，他有时候和我商量着来，指挥我去做，可是有时候他就直接控制我的身体，他就利用我的身体想干什么就干什么。啊，为所欲为的。嗯，
我明白了。啊，就好比是开车和坐车，他想控制你的时候，他就控制你，就像开车一样。但是他会累，他累了，他想休息的时候，他就坐在你身边指挥你，就像坐车一样，是不是这意思？如果我们能回到2011年，一定会找出线索的。哎哎，这就是时空隧道啊！哎，张贵，靠近点，要不然那会劈到你的啊！哎，张贵，哎呦，小心点，靠近点啊！哎呀，这时空隧道还有闪电呢，好玩好玩！好了，张贺，哎，把朱哥放回来吧，啊！朱哥，我怕死你！我，哎呦，你急小子。朱哥，那里边舒服吗？啊，舒服，是吧？没把老朱我憋死，那里边比黄梅大王人种蛋还憋屈。不是谁干的？这谁呀？这是？哎，别看我，别看我，不是我，不是我，不是，哎，不是我。行了，连是谁关的你都不知道，还在这瞎叫唤，还抱怨我那人种蛋不透气。我那里边透气，这里边不透气。哈哈。黄皮子，你也来了？莫不是你的人种蛋也？行了，现在不是聊天的时候，按计划行事。小天，等会儿啊！我已经把你植入新的记忆啊！你以为会真的？接下来我要帮你删除明朝的记忆。哎，别！5号5号，报告追踪目标行动轨迹。读取数据。什么呀？这是？哎呦！小倩儿。啊？这到底什么地方？这是？耳朵借我给用，干嘛又用耳朵啊？不是，哎，你看这儿这样，啊，根本就没法装监控系统，装了也被他们发现。再说，你瞧这洞里吧，根本就没信号，这装了它也传不出去啊。只有你这耳朵可以实时传递信息，啊，借用用。行吧。
这朱哥，你这太大了，用不了，能变小点行吗？啊？多小啊？越小越安全呀。这行了吧？行，这大小合适这个。哎，朱哥，别忘了啊，你耳朵不在这件事儿，让谁都不能知道，帮我和解。你说什么？你过来，从这边说。我说啊，你现在没有那耳朵那事儿啊，不能让任何人知道，帮我和解。不是，我听得见。不过这事儿吧，难度太大了。你说这是还不能让兰儿知道？是难是难一点，不过朱哥你记住了，你只要瞒住何姐，啊，你就能瞒得过咱们那个对手。啊？哦。哎，你说那个人，他每个周末都往张鹤良洞里边。他还能控制张鹤？这何止啊，他还能给他超能力呢。这也太可怕了吧！是啊，哎，哎，小强，那我这耳朵，你准备放哪儿啊？啊，我看一眼啊，扫描。哎，那儿，那儿安全。没摔着吧，朱哥？没事，没事是吧？没事，还行。那人家啊，走吧，走，走走走走。慢点，哎，别看了，没什么可留恋的。张鹤，你怎么在这儿啊？超能力！帮你的，帮我的！你们是帮马雷来抓我的吧？我死都不会跟你们走的。马雷，你怎么知道我们和马雷是一伙的？哎，别翻，有误会。张赫，我们停下来把事情说清楚吧。他就来了，求求你放我走吧，放我走吧。好吧，谢谢。你真的会帮我吗？只要在我能力范围之内，我一定会帮你的。那我们怎么办？我们下面该怎么办？张赫呢？傻妞去追了。张赫呢？他提出了几个条件。我说他没有资格跟我提条件，马上把他给我找回来。
我再说一遍，你没有资格命令傻妞。哎呀呀呀呀！还还你的手机！你确实没有这个权利。不过你为什么不听听他的条件呢？